今天中午咱们吃一个肉末花卷，配一个麻辣烫，再烧一个花肉汤。现在先把面和上，盆里加上酵母，加上水，给它化开，化开加面粉，再给它和和。面和好，让它在这儿醒发2倍大。咱把菜切切，先把番茄切上，切点里脊肉，放上葱姜，腌个味精，胡椒粉，来点生抽。下花肉汤，你这个肉要提前腌腌，那样有味些。咱再剁点后腿肉，一会儿做肉末花卷。看一下哈，肉剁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放腌个味精、十三香、麻辣鲜，倒上生抽，用筷子给它搅匀就可以了。大锅加上水，放个篦子，铺块蒸布。咱的面也开了，现在开始做肉末花卷。案板上面撒上面，看这面发的个好。这发面呢，要给它揉揉排排气。再给它干拨，干拨上面倒上辣椒油，给它抹匀，再放上剁好的肉馅儿，这个要都给它抹匀，再撒上一层葱花，走这一头开始给它卷起来，给它切切，2个摞在一起，用筷子压一下，这样给它抻抻。这样一个肉末花卷就好了。咱先来做第2剂子，撒上葱花，好了，肉末花卷做好了，咱给它蒸上。开始蒸花卷，好了，盖上盖儿，就这样蒸个15分钟。锅里倒上油，放上葱姜火锅底料，给它炒香炒化，炒好加上开水，把里边的葱姜给它捞出来，把这些配菜都倒进去，来点盐跟白糖，这个直接的煮熟就可以了。煮好给它盛出来，倒上芝麻酱、辣椒油，锅里倒上油，把番茄倒里头，来点盐，放盐的话番茄更容易出丝哈，加上水，盖上盖儿，锅开咱烧花肉汤，腌好的肉上面放上红薯淀粉，加上热水，给它拌拌。拌好之后再给它甩甩，上劲，看一下哈，甩成这样能包团就可以了。切点香肠，切点黄瓜，来点蒜末，来点花生米，倒上凉拌汁儿，这样给它拌拌就可以了。开始下花肉，下这个花肉的时候先不要烧火，好，盖上盖儿，焖个1分钟再烧。给它推动一下，放上腌个味精，来点青菜，来一把荆芥，来点香油，来点白醋。咱们管吃饭了哈。